你知道嗎？中國的第一代富人面臨着一個共同的困境：財富的速度跑贏了制度的成熟。今天我們要談論的是如何讓你的財富不僅能夠跨越一代人，甚至能夠跨越多代人的榮光。在過去，許多中國企業家在資產高峰期會積極尋求海外房產、身份計劃，甚至第二家族基地。然而，多數人的出海策略並未形成真正的全球結構，而僅停留在購房、投資與移民層面。這正是因為缺乏法律結構、信託體系與合規，使得這些資金在海外容易被凍結、課稅，甚至被視為高風險資本。但是，時代在變化，外部環境與內部政策的變化讓出海成為不再是選擇題，而是生存策略。國內外匯監管強化，反壟斷政策落地，稅務信息自動交換 （CRS） 全面實施，使得資金流向透明化。同時，美元升值與國際利率變化，使得全球資產配置不再只是避險問題，而是收益結構重建問題。許多中國企業家開始意識到，出海不是為了逃避監管，而是為了在全球範圍內重建全球化配置版圖。財富的第一代靠創業積累，第二代必須靠制度守成，第三代若要延續，則需靠文化與教育。從這個意義上說，財富出海並非終點，而是中國家族資本邁向現代化的第一步。中國歷史上富不過三代的宿命，根源在於制度缺乏與結構脆弱。當代企業家的出海行動，既是對歷史的本能回應，也是對現實風險的理性防禦。但唯有將出海從動作升級為結構，從個人意志轉化為家族制度，財富的故事才可能超越一代人的榮光，進入跨世代的秩序。在這過程中，制度的制約與對策至關重要。中國資金外流的隱形邊界是制度之網，個人與企業的資金跨境流動皆需符合嚴格的審批與報告機制。特別是在近10年內，隨着金融風險監管收緊，銀行、券商、律師都被納入反洗錢 AML 與了解你的客戶 KYC 的全球合規體系。因此，任何大額跨境資金的轉移，無論合法與否，都會被放大審視。這也導致許多富人雖有強烈的國際化需求，卻不得不面臨制度的灰色真空地帶，可以想，但不敢動，能動，但不合規。如果你想了解更多關於中國家族資本的全球化配置與家族信託、家辦治理、國際稅務規劃的知識，請關注我們的頻道，讓我們一起探索財富的故事，進入跨世代的秩序。請點擊我們的下一個視頻，了解更多關於中國家族資本的成功案例與實踐經驗。